大家好，我是陈文丽。今天现在是凌晨5点多，快6点了啊，现在属于清晨啊。今天小潮水，等一下就起风了。现在又来这边补完苗，看有没有货啊。今天7张网了，看不知道今天有货没货，来试一下啊。规矩啊。 好，感觉有货啊！快点！看得到吗？一只哦，这里啊，还行呀。这是海水，加一罐的矿泉水进去，放在小这下。进去了啊。 第二张网也有一只鸟啊，在这里呢。中大奖呢，拉不起来。1、2、3。哎，哦，累死了！啊，不知道有货没货啊？应该是没货了。这个重的东西挂在里面。哎，还有一只啊！对，还有一只。
生活湖中装满水，纯实的。哎，也扁了。哦，一桶的水。 对。